来看一下现在做的一个效果，运行走，可以吧？哎，就这个效果啊。哎，我随便加了几块墙壁是吧？然后我只要在下边就是安全的。哟，这哥们儿怎么下来了？来，还能钻过来，看到吗？呀，这没对准，呀，干好了，这边有点困难。你把缝留大点就 OK 了啊，这就可以了，看到了吧？干了。这边要开车技术好。来，哎呦，看你的驾驶技术是吧？哎，你这无所谓，打死我也不害怕，就躲在这儿放黑枪，懂这意思吧？等他来撞就 OK 了。来，现在没有音效啊，把这个音乐打开，你点击发射也没有，开始也没有，它是目前是没有音效的，所以说咱现在做的事情是把音效给加上啊。这哥们儿怎么下来了？加一个音效，咱是不是已经留好了这个类？对呀，留好了这个类啊。那这个类里边目前是没有任何东西的，所以说咱给它加上。音效需要用到什么？你注意啊，这里边肯定是要用到它里边的 music 模块1.1.16是吧？17啊，16啊，它拷贝个。拷贝个就是17了，来啊，对吧？这个就是17了，17新增功能，新增音效处理，加一个音效处理啊，音效处理很明显里边就有这个 music 类1.17，实现音效类的处理。来里边肯定要有个 init 对吧？init 的时候给个什么？给个 music， 给 music， 就是说你只要一创建一个音乐对象，就告诉他 music 是谁就行了。或者是你不写啊，你不写这个也行。你说老师我不写 init 的方法，我要做一个类方法，想一下啊，这个类方法行不行？类方法也可以吧？来，类方法回头再写啊，先写这个。来，直接里边给一个啊 ，style 点 music 等一个 music， 对吧？里边就给它指定一个音乐啊。那具体这个哥们儿怎么播放？你注意啊，具体怎么播放我也不知道。那你就得看什么？你得看 Pygame 里边它的音效模块里边怎么处理的。来。找文档看一下，这个音效不影响你的使用啊！你不管之前写到任何版本，你都可以加它，它是独立的一个功能。来，找到这儿，找一下在哪儿啊？music 在这儿呢，是吧？来 music 看一下它啊 ，music 翻译成中文，看里边需要做什么 ？Pygame master 点是不是要加载一下？是不是播放一下？来注意啊，加载播放是不是就完事儿了？里边还有暂停，还有恢复，你看到了吗？你有时候点暂停按钮，那音乐什么也停了，背景音乐什么都停了，还有关闭背景音乐，你这都可以里边有对应的功能，还可以设置音乐音量，看到了吧？来设置音量，就是音量大小，你都可以调的啊，都可以调。所以说它里边有对应的功能啊。来，那咱只需要做一个加载，做一个播放，是不是就 OK 了？来做个加载，做一个播放啊。好，只要一初始化对象的时候，你就把这个音乐给加载进来。你看到这个方法了吧？直接把它给加载进来啊。那是不是就用到这个方法？下一个方法啊，放在哪儿啊 ？Pygame 点什么什么，是这个吧？来，加载音乐进行播放。首先你肯定要加载的，对吧？来里边给什么？给 file name， 它是没有返回值的，能懂这意思吧？它没有返回值的啊。所以说拿这个方法直接调用就 OK 了。对吧？来，只要一初始化对象，我就把这个音乐先加载一下。它这个括号还是中文的括号。lend 谁 style 点 music 是不是加载进来？来，加载进来就 OK 了啊。加载进来之后，你单独给它做一个播放啊，单独去做一个播放方法。来 define play， 对吧？
直接写一个播放就 OK 了啊。播放什么？是不是用音效模块播放谁？找一下播放方法，是不是这个？来点一下它，看一下播放，在这儿吧。来 pgame 点 master 点 music 点 play， 循环几次？你注意啊，里边它有循环次数啊。你比如说，如果 play 5，它将导致什么？播放一次，重复5次，一共6次，发现了吧？写的很清楚啊。你想无限循环，直接写-1，能懂这意思吧？直接写-1啊。你像那个背景音乐，它是不是无限循环？来，你就给个-1就完事儿了。那其他的音乐，你想播放一遍，你就直接给一遍。来，里边你不写，它默认就播放一次，对吧？不写的话，是不是用确认参数？确认参数是谁？你看，是不是0啊？0导致什么？0导致重复0次，但是它一定会播放一次，能懂这意思吧？哎，直接播放就 OK 了啊。来 pgame 点 master， 我把这个类直接拷过来，这用就 OK 了啊。放在这儿 ，play 写谁 play 播放谁 ？self 点 music 就 OK 了吧？来，创建一个音乐对象，把这个音乐加载进来，然后下一步进行一个播放，是吧？那你想一下，什么时候需要播放？游戏刚加载完窗口之后，是不是应该来一次啊？哎，注意啊，找到我的主逻辑里边，看一下，直接到 Start Game， 看这儿啊，看这儿，窗口 init 对吧？来把窗口加载出来。什么时候播放音效？加载出窗口来。这些都搞定之后，你是不是就可以加载？你在这儿是不是可以加一个播放音效的方法？你比如说就加载，设置完标题，加载完窗口，这儿可以吧？v 1.1.7新增音效播放，加一个方法吧，直接播放一个方法，在方法里边去调那个，可以吧？来，要不你直接写代码也行。来，直接写一个方法啊，写在这儿，看 v 1.7井号新增播放音效的方法 define play 背景音效 back 背景音乐咋说的 BGM OK 吗？这个方法很吓人。来，里边怎么写？里边是不是就创建音乐类的一个对象？来，创建音乐类的对象，然后干什么？调用音乐类中的播放方法，是这个吧？来，那直接你就可以写了 ，m 等于一个 music。要播放的音乐是谁？是不是得给一个文件名字啊？对呀，这得给一个文件路径，就是音乐的文件路径啊。音乐的文件路径叫啥呀这个吧 ，start wav， 咱试一下啊，看这个音乐名好像是，来写在这儿。start 点 wav 是这个吧？来 m 点 play music 是不是就可以了？啊，对，那你开始的地方是不是调它就行了？来 play BGM 啊，这个方法好吓人啊！ self 点 play BGM 是不是就可以了？这样的话就加了一个开始的时候开始的播放音效是吧？来运行试一下好不好用啊？走，报错了，哪错了 ？Play Master Music Learn 的这个，说你这个系统没有初始化。这个哥们儿吧，
这儿500这个叫啥？叫调音器吧，好像是。来看一下。就是音乐。就是音效处理的吧，就是混频器啊，你可以理解它是混频器是吧？就是调音器啊。那意思就是说，你在播放音乐的时候，你看 pygame 点 Maxwell Music Lend， 你就是用这调音器加载的时候，这哥们儿没有初始化。那意思就是说，你要先调用一下它里边的初始化方法再用。那它的初始化方法在哪儿？你从文档里边去找啊。来，你用到了谁？你用到的是这哥们儿，发现了吗？是不是用它？来看一下它啊，看到了吗？是不是这个？应该初始化一下你的调音器之后才能用，要不它会出问题。来翻过来之后，你看一下，初始化混音器的模块，能懂这意思吧？因为你用到了它，所以说先给它初始化一下。来看一下它里边的详细注释，直接拿这个去调用一下就 OK 了吧？你看，初始化混音器模块已进行声音加载和播放，所以说你在声音加载和播放之前，你应该先把这个哥们儿给加载一下，把它给初始化一下啊，那就直接找到这儿喽，对吧？什么时候加载？你在扔的之前是不是应该加载？是不是在这儿加载一下就 OK 了吧 ？pygame 点 master init， 来再运行试一下。哪儿错了 ？Play music integer is required. Got type str。那意思就是说，这个播放的时候不能给这个，应该给谁？这个方法写的有问题啊！你看，它要求的是啥？按 integer， 意思就是说一个 int 就是播放几次，要求的是播放几次，但是你给了一个 str。注意，这时候你音效。你这个混音器加载的是谁啊？你加载的是哪个音乐 ？Lend 是不是加载这个音乐？你下边在播放的时候，你就不要再给它参数了，再给是不是就出问题了？因为它已经把这个音乐给加载进来了。你下一步只要一播放，它就播放你之前加载的这个音乐，能懂这意思吧？来，这里边注意，播放几次？你写负一，它是永远播放，对吧？写负一它是永远播放啊，你不写播放几次？不写有一个确认参数是0是吧？来听一下，棒，还没开始就已经结束了，这样的吧？这样的话你注意它只加载一次啊。那假如说你这要写成个负一，来你这写个负一，你就有意思了。我已经挂掉了，又开始了。听这音乐是不是开始？注意啊，别写负一啊，别写负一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这儿写个0就行，写个0就行啊。那实在不行，你在这儿指定一个 count， 对吧？你指定一个，那这儿写谁？写 count 就 OK 了。那你在调用这个音乐的时候，注意你在哪儿调用啊？你调用音乐的时候是不是得给一个参数啊？来，给一个参数就 OK 了啊。回到这儿。在哪儿调用的？主逻辑里边，创建音乐是这个吧 ？Play music 的时候你给个0就 OK 了，给个0，这样的话它就执行一次吧，是不是一次啊？你再听下回它就没了，没了吧？就一次啊，因为有的音乐你可能要指定次数，对吧？像那种背景无限播放的，你就用无限播放就 OK 了，你就给它指定个负一。像这种开始音乐只需要指定一次，好，你就给它来一次。因为啥？你想一下，你发射子弹的时候，是不是应该只有一声响？你拿这个手枪，你想听加特林的声音，那就不太好了，是吧？哎，好，就说到这儿，好吧？然后这个小模块是单独的一个。